有人说手心摸海葵就没事儿，太天真啦！我们所熟悉的海蜇和水母也跟海葵一样，属于刺胞动物。每年夏天都有很多游人被海蜇蛰伤。如果你也遇到类似的情况，也不必慌张，可以用一张卡片沿一个方向把刺细胞刮出来，然后用海水来进行清洗。注意，一定要用海水，用淡水和尿液都是不行的。它们会使刺细胞附近的盐浓度发生改变，那样会刺激它们发射出更多的刺丝，加重症状。但人和人的反应不同，情况严重的话，一定要迅速就医哦。